就離開是又緊張又期待，但是主要期待的成分比較多，因為這一套劇它整個質地、整個風格、劇本都很中我平時自己喜歡看的作品，因為它是比較偏靜的，那個速度和節奏都是比較偏慢，然後它的 shot 又很漂亮、然後它的 shot 又很漂亮，所以是很期待，因為其實那時候去做配音配一些聲音的時候，導演都很好的，因為想我有一些記憶，所以給了幾集我看，然後第一下除了個畫面吸引我之外，是那個配樂都很好聽，然後才發現原來是出自一個我很欣賞的人去作的，那就應該不透露得住的，但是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因為真的令到套劇加了很多分，我覺得那個配樂上每一個細節都做得很好，所以超級期待。在台灣有沒有豔遇？在台灣想想，台灣豔遇我在台灣沒有，在日本有，台灣之後去拍日本有豔遇，但台灣就沒有了、這個沒有的，純粹是因為其實拍完島嶼 的後日就已經去拍馬友旅遊部，所以可能在台灣呢，因為未出個角色，因為我覺得我的角色飛是很吸引，即比較不經不覺間會吸引到異性，不知道是不是那陣令我在日本有人搭訕，有人說 他用日文跟我說的，他就說是不是等緊朋友，因為我們住六本木那頭，之後我就說、不是啊不是啊，他說、我們好像在哪裡見過，我說不會、我香港人來的，之後他就跟我說 Getcom， 即想跟我結婚，他說我話誒唔好意思啊，我已經有中意嘅人啦，之後我就走咗啦，拜拜！我即係我同佢宣傳我係香港明星啊，你可以 follow 我 IG 啊。你有冇俾 mark 咗佢係呢個愛人？我太多啦，太多啦，我驚我揾唔曬啊！對方係咯，正正常常啊，佢係。但係如果真係有誒有冇人想向你喺日本即係求婚，或者即係發展日本嘅熱情咧，咁結婚嘅你有冇？我願意的，如果找到一個真我願意在日本結婚，但是可能都是香港涉獵香港比較好，始終形容一下跟你說要求你結婚那個男人跟我、首先不可以高我太多，因為我以為要說理想型他是戴著一副黑色嘅粗框眼鏡嘅，然後有 cap 帽嘅，佢係比較型 hip hop style 嘅，但係都應目測三十幾歲目測。我冇 check 嘅，因為我一翻屋企咧，我一食飯我就好興工采烈同嘉琪佢哋分享呢件事，之後嘉琪話：黐線嘅嗰個人肯定有精神病，有精神病先會同你搭訕嘅，嗰個人應該又冇乜眼光啦。係啊，冇啊冇酒味，之後我係同佢哋嘈嘅。我沒有喝醉，我很冷靜，我是走，我忘記了下午那時候應該是有個 break 仔這樣，我就走出去，不是下午來的，是啊，所以可能就因為我太吸引了，拍完這套島嶼之後有那些女性魅力，終於有人跟我搭訕，我是很自豪，我是立刻跟他們分享，誰知道被人笑，他不斷笑那個男仔，佳琪是不是很性感？穿著一件好，其實都是很文靜的衣服，是比較斯文，是啦，文青即是很神奇，是真的日本豔遇。泰國有沒有啊？你最近拍片去過泰國？泰國我有在節目期間跟一個嘉賓示愛的，他說要帶我回家的，但他騙我，他欺騙我感情，他roll完機，他們拍完張照片打完個招呼，他是沒有帶我回家的，我是有些覺得被人欺騙感情。泰國本地人嚟嘅，係我純粹同佢講 I love you 咁樣，即係佢話go home go home 咁樣去答我。哎呀死啦，劇透太多，冇啊 ！Aggressive 其實係叫你執嘅啫。可能係我 go home， 我 go home 係咩個？係啊，唔得，我今日好斯文㗎。咁有冇泰國咩特別嘅事發生啊？有冇飲醉啊？之前啊，好似 Pixel 話你冇飲醉，佢有一 part 係影我哋飲酒，但係嗰啲唔係飲酒嚟，我係唔滿意的。唔係，因為我哋好倉促啊，所有嘢都拍得，我都唔好意思飲醉第二日精神唔好。
去拍嘢。有冇啲特別事發生啊？特別事，特別事，特別事。好似你有冇俾人哋買豬仔啊？冇啊。自己一個，哎呀，我唔使自己一個搭車啦，但係有另一樣好似賣豬仔嘅事嘅，就真係可以期待一下嗰、那個劇透得大多啦，係仲比起日本賣豬仔係更加似賣豬仔嘅有一 part。你自己一個咧？唔係，係仲有三個人同我一齊被賣豬仔，嗰、那個畫面係好似，即係我形容一下係好似日本朝頭早凌晨五點嗰啲魚山一車車咁樣運去築地市場嗰個畫面嚟。到時記者會話我是什麼魚呢？我忘記了我是什麼魚，我忘記了我是什麼魚，我不知道了，不知道了。Thank you, thank you. 請訂閱我們的 YouTube 頻道，記得按鐘仔啊。